那个前锋，前锋，你怎么样？你怎么样？我跟你说啊，我们导演组的导演都是智商顶流的，他不可能在这种大路上安排，应该呢，就是这种小路上。如果我猜的没错的话，就是你，你。耶、yeah ！你好，你们在干什么呀？我们在刷龙虾。刷龙虾呀？哇，这个龙虾都好鲜活啊，都是你们钓上了的吗？哎呀，你们得看看我呀！你们知道我是谁吗？是秦风。你听我的声音就知道了，还是听我走路的步伐，听我的声音。看样子不是啊，好，谢谢啊。这也太难了吧？四个人，你们好啊！你们好啊！听不懂普通话是不是？大家好，我是汪涵。你们这个刷虾刷的累了吧？要不要？哎，我这儿有东鹏特饮，要不要喝一口？我这儿有东鹏特饮，要不要喝一口？要不要喝一口？这个累了困了，喝东鹏特饮啊！我这儿还有零食呢。薯片要不要吃一袋？啊，饿了吧？刷了一上午了吧？饿了吧？刷了一上午了吧？喝一口，喝一口，喝一口！我就是为你带的礼物。哎呀，找你半天了，辛苦死了！刚刚我差点看这薯片，我差点没忍住。你看还是有用的吧？带礼物这招很管用。怎么样？刷了多久了？刷了，你看都能吃好多了，今天晚上都能吃好多了。太好了，终于找到林允了。林允愿意加入我的队伍吗？你愿意对不对？好，谢谢。我一脸懵，我就觉得好好吃啊！吃人家的嘴软，拿人家的手短，所以啊，恭喜林允加入我的队。